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准备来玩这个彩金的武装飞鸟啊，这也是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射击游戏，来自著名的厂商，对，退出全屏，现在全屏状态哈，武装飞鸟，这是角色啊，我比较喜欢的这个角色，像孙悟空，女版孙悟空，它的移动速度比较适中哈，也不是太快，也不是太慢。港本第一代，好，港本第一代，现在我们开始选择人，就选择这个女版孙悟空了，叫袁南啊，頑張って开启连发哈，连发是一定要开的哈，无敌的话我也会开，这样可以节省时间啊。只要怼脸就行啊，怼到他们脸上去。它的火力就是集中在中间，然后两边会放出那个剑。移动速度是比较属于适中的那种类型，也不是太慢，但也不是飞快那种啊，就是说快的你都控制不过来的那种，超出你这个控制的这个能力啊，飞来飞去飞太快也不太好，适中的这个，但太慢也不好，你跟不上敌人飞机的速度。看炸弹，啊，这是他炸弹，第一关击破。Power up， 他也会讲这个 Power up， 尽量全面哈。抓一个炸弹，这就是 BOSS 啊，他们一直是好像第一代里面好像都是他们，一直是他们。这个 BOSS 会不会脱壳啊？脱壳了啊！脱壳就是跟这个战士来打，吃我一记啊，吃我一记。女版孙悟空还是很强的啊，可是。漏掉两个。BOSS 就做了他们的机器人在火车上面了。那这里的子弹也是会到最强以后 ，Power Up 最强以后是会变弱的，会降一个档次的。
除非你再吃到新的 power up， 新的加强子弹能力。切个power up，然后这手到了最强的武器级别以后，他再吃这个 power up， 他会说这手，这手，不是说 power up， 他的语音会发生改变。就武力最强的时候，输出最强的时候，现在输出最强，然后总共四把剑。这手。你可以留着，其实可以留哈，留着到那个武力最顶级减退1级以后再吃哈。就像我们现在可以留下，等到武力退了以后再吃哈。现在再吃，好啊，吃掉一个。他正好走了，应该最后吃一下，往下走吧。只有一个形态哈，也不是一个形态，就是把船打破以后出来个机器人。装飞鸟的声音也是蛮好听的，游戏背景音乐我觉得还算可以，比较活泼可爱系，和那个和那个战国之刃是不一样的。战国之刃就是日本的这个国风系日本国的国风系。一直跑来跑去。一个还分2个串。
爆！走金币，漏掉一个。直接起脸就行了。拔个手。打破第一部分哈，击破第一个形态，然后出来一个球，第二个形态出来，还有第三个形态出来一个第三形态，也不是形态，就是说它的像门一样的哈，打掉一个出来一个怪，打掉一个出来一个怪。从里面不断会跑出来怪哈，第一个怪，第二个怪，这是第4个了。爆！孙悟空的武器的威力还不错。特别是最强的武器威力的时候啊，它的杀伤力还是挺大的。投降了啊！让白棋投降。为什么？爆！第一个形态爆掉了，出来一个怪兽。还拿了个书本，书本侠。小鸟可以打掉。好，爆！一爆。Hey, this guy. No, please don't. 被他收服了啊！Yeah, Grand what's your plan today? Well, let me see. Let's go. See, okay. 还有一关啊，还是第2轮啊。
大武士。Depot 打爆，好像是第2轮。那 boss 的样子会发生一些改变。给，再来一发。好啊！看上去像第2轮，但又不像。啊，结果肯定是第2轮哈。他们坐上去，做他们的机甲，他们就打他机甲。我们打最后一个机甲，对，刚开始，就把最后一个机甲先打爆了。啊，确实是。就确定是第2轮了。
这一关就是叫应该是叫柱子的领域，全部都是柱子。颜色上变了哈，从红色变蓝色，之前是记得是红色。金箍棒。还有一个形态叫大龙哈，攻击力全满的状态下，大龙很快就爆。这应该是第2轮的最后一关了，真正的最后一关。颜色变了。不但能拿武器出来，拿到最后拿不出来了，就插个白旗。神秘的柱状物。啊，就是白的白老虎，刚刚上一轮第1轮是个黄老虎。吃，反正打到他应该也是结束了，宝就随意的放吧。
好，爆料应该剧终了哈，2轮全部打完封关了，还挺长的哈。好了，就到这里了。这个就是武藏飞鸟的第1代，到时候我们还会去玩第2代。到现在到这里就拜拜哈，拜拜。